全国政协十四届一次会议将于明天下午三点在人民大会堂开幕，三月十一日下午闭幕，会期啊七天半。大会主要议程是听取和审议全国政协常委会工作报告和提案工作情况的报告，列席十四届全国人大一次会议，听取并讨论政府工作报告以及其他有关报告，审议通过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章程修正案，全国政协十四届一次会议政治决议等决议和报告，选举产生啊第十四届全国政协委员会主席、副主席、秘书长和常务委员。